Hello， 大家好。刚刚进来喂鸽子，被吓一跳。你看，上面那个写字，这个踏板这里全部都是血，还有这里，你看，还有这下面，好恐怖啊！不知道是哪一个鸽子，现在看又看不出，好像所有的鸽子都蛮正常的。这个是在熊鸽棚里面哦，不知道是哪一个鸽子受伤流的。这边的雌鸽，到现在都不知道是哪一个鸽子流的血。看他们走路，每个鸽子都是很正常的，也没有说一瘸一拐的。等一下，等他们吃完再详细的看一下，到底是哪一个鸽子受伤了。每一个鸽子的脚我都仔细看了，都没有看到有说走路一瘸一拐或者是破掉的。这是什么情况啊？是拉血了吗？还是吐血了？像这种情况感觉就是脚割伤了才会流这么多血的，但是真的没有看到哪个鸽子的脚有受伤，都是走路都很正常。哎，不管它了，这边总鸽喂完了，然后等一下把这个卫生搞一下，之后去喂那个赛鸽。今天赛鸽没有加飞，我们直接喂食就可以了。现在过来把这个赛鸽这边也喂了，因为这两天我们停止加飞了嘛，饲料还是有空一些的，就是没有说给那么足了，不要让他们太过于肥胖嘛。你看这个受伤的鸽子，它吃几食了也是慢悠悠的，但是起码现在它开吃了。开吃的话，我们就有希望能把它救活了。后面能不能飞就不知道了，但起码保证它不会死掉吧。相对的喂少了一点，而且是玉米。一点都不会给了，一个都不会给。现在没有加飞，一直在棚里面的话，消耗也没那么大，所以不用给太多的食物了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吧，感谢大家的一直的关注跟支持，我们下个视频见。